进入这个苏尼特左旗之后啊，它这个旗呢很小，就有那么几条街吧。我们找这个停车位，其实哪里都可以停，只是要找一些这个怎么说安静点的地方吧。所以我们选择了在博物馆，因为这个博物馆就在我们左前方那些白色建筑啊，那就是博物馆了。我们直接导航到那边去。车停下来了，我们停到了这个苏尼特左旗的博物馆。因为这边地方很大，但是没有人，所以我们两个车就停到这个位置。我今天要把那个驻车支腿放下来，不然的话这个风太大了，刮的这个车一直在晃。现在外边还在下着雨，听着雨声。我正在升级一个稳定仪如影 SC， 但是呢，调整完之后啊，我为什么会买这个东西呢？因为我之前用单反拍啊，它这个单反的防抖啊，并不是很好，所以走起路来的时候，它会一晃一晃的，就画面抖动特别厉害。如影 SC 呢，它是出来支持微单的一个不错的7量级的稳定仪，但现在遇到什么问题，就是我的这个俯仰轴啊，一直调不平衡，因为多了一个它。如果要是单纯相机的话，很容易调平衡，但多了一个收音麦呢，这个收音麦还一定要用它，所以导致现在已经几点了？7点了，我还在调这个俯仰轴，已经调了差不多3个小时了。看来我需要咨询一下专业的人来做这件专业的事。刚才上网又查了一下这个，国外他们测试的结果啊，有个很好用的办法。现在的所有的这个效果啊都是很好，所以这个俯仰轴就算调整完毕。它这个唯一的好处是什么？我还可以跟焦，我把跟焦轮也装上去了。但是现在目前这跟焦轮呢，它多少有点问题，所以又到了调整跟焦轮的时候了。现在我们调整完了，看一下这个跟焦轮的状态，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。我是把这个跟焦轮放在这个拉近缩远这个地方了。其实再往前放一点的话，再往前移一个位置就可以变成跟焦，它的跟焦轮在这边。所以这一代的这个大疆如影 SC 啊，我觉得还是很满意的，在做重量上面它大大减轻了它。看我把这个摆成这个样子，就知道我要开始直播了。现在外边还在下着雨，我们看一下外边，果然还在下着雨。但是这种城市呢，往往是下雨的时候会比较漂亮。等一下还要再出去逛一下吧，等雨稍微停一点。但是现在呢，有点冷，确实是有点冷啊！开始准备直播。直播是直播完了，但是雨还没有停。看来今天就是这样子了。米洛这个家伙一直在这边，今天要早点休息吧，不然。其实我每天这些东西呢，在冷的时候才会去用，也就放在这个侧边挡一下，因为如果要是你半夜睡的碰着那个墙啊，还是有点冷的。所以这些在现在不太冷的时候呢，是，我要把米洛压着，他知道，而且我堆这个东西啊，可以方便他上下床，所以通常都会把这些东西堆到这个旁边来。睡觉工作也要准备很久。这个呢，就按照正常的给它叠起来，因为里边才是被子，它的作用是防止灰尘。因为整天在户外嘛，灰尘很多，每天要把它叠起来。单手操作这些东西还真的是不方便。好，放的跟这边差不多高的时候，米洛就能跳上来了。看，它一般通常都是从这儿跳到这儿，跳这儿，再上来。今天就这样子了。关灯，大家
家晚安啦。